看这一题，这一题他说某车站的公共汽车啊，隔一定的时间呢开行，第一班是7:30啊，那9点跟10点也都有各开一班，则最长要等几分钟才开一班呢、啊？也就是说，他那个班跟班的间隔哈、啊，最长是多少？那你就要求什么呢？求这两个时间间隔的最大公因数了、啊。哦，那最大公因数的话，那个时间间隔就会最长。这个的话是一个半小时啊，一个半小时是90分钟啊，哦，90分钟啊。那这个呢是多少？是一个小时，这是60分钟啊。我们就求90跟60的最大公因数，看起来好像是30、啊。这个是30、哦、乘以3嘛，这个是30呢乘以2，所以最大公因数是30，也就是说哈、哦，它最长呢30分钟开一半，最长30分钟开一半，所以答案应该要选 C。